这是导游，看我身边多少人，站一站，看一看，为什么能围了这么多人？为什么？难道就因为我长得帅吗？没有关系，就因为我长得像65吗？真的是因为我讲解的时候，除了我这个激情之外，可能我这个声音音量大家听得清楚，不用什么耳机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各位，我说话的技巧，为什么有激情？是因为我身体里有个东西。 什么东西啊？不是人参。我身体里怎么有人参呢？我身体的个东西叫气，不是生气的气。气血灸。各位，大家知不知道，人一定要有气，气口足。说话就有分量。像我们家邻居90多岁老头了，老爷子，你说怎么骂我？滚！这老这老爷子没大病。如果您身边说话，没到那岁。 老这样，这人缺气，所以各位啊，我现在明白了，身体里这个气是特别特别重要的啊。我告诉您，您什么情况下就是缺这个气了啊？我来，哎，我这咱们聊聊天啊。我问问您，在平常旅游遛弯的时候，有没有这种情况？别人偷偷的往上爬，您没爬几米呢？开始。那倒不是。 有没有？或者您全家一块出去玩，您就往这一坐，就往这一坐，也不去，也不说话，有没有？说回家看孩子，孩子老跟您玩，好家伙，真是没劲儿啊，对不对？包括小姐姐们，小姐姐们注意了啊，到了冬天了，您的脚和手有没有特别特别凉，就是暖和不过来的？有，对不对？包括这个心脏，小心心特别难受的。 什么那个什么鸭，都甭说那什么鸭不稳的，有没有？还有一个，包括我这岁数也有过啊，睡觉睡不着觉的，难不难受？难受。就一直就睡不着，刷抖音，一会儿哭一会儿乐，没拿住手机照鼻子上，哎呦，拿起来接着刷，有没有过？有。到早上了，昨天早点睡，起不来床了，早上起来啊，我跟你说，老是打哈欠，您这一打哈欠，好家伙，满屋子人跟你打，为什么呀？打哈欠它传染，所以您想想这种环境下，您能有气吗？所以各位一定要做一个有精气神的人，气口足的人。说半天为什么，我实话跟您说，主播是一个实在人，抖音是一个带货平台，是的。所以我要把我吃的一年多的这个长白山参，您听我跟您念叨两句，行不行？我不一般带货，我带的货绝对不一般，好吗？所以各位，我今天我这个人参，咱不管多
一片，看了吗？一片长白山人参蜂蜜片，看到了吧？来，先不说它多少钱，咱就说怎么看，它是真的啊！你只要看一个地方就知道了。看到这个标志了吗？这叫 GI 国家地理标志。我告诉您，全中国2亿多件商品，只有2000多个厂品有这个标志。为什么？因为太难了，只有在原产地生产出来的才能资格带这个标志。所以这个人参是长白山的，才能有这个标志。看到了吗？长白山人参这个标志，看到了吧？看到了。这就是真正长白山的。这多少钱？我跟您说，真不便宜。您这在同什么堂那买啊？一克人参多少钱？10块钱。这一盒里多少克？净重量50克。这一盒500块钱，够您吃一个月的。你舍得买吗？我告诉您，当年我也不舍得，但是我买了。但是我买的时候不是500，是多少钱？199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托人买的，没跟我收那么多服务费，所以199买了。后来我知道，这个人参连199都不值。现在人参没那么贵了，大量种植了。就算是长白山人参也没那么贵了，我告诉您，比萝卜都便宜。所以今天主播我怎么着也是40多万粉丝啊！哎，我40多万粉丝啊！我告诉您，我们是有议价权的，跟这个人参厂家我们说了，今天我们要做一活动，是不是马上12/12了，对吧？对。我们有个活动，什么活动？我把这个价格给您打下来了，今天没有199，直接99.9，但是不给您发一盒。发一盒算哥们没本事，今天再想想，给您再加一盒，然后再加一盒，一共给您3盒，整整150克的人参，99.9。还没完，还没完，因为是12/12，对不对？12/12，我再给您这个好东西，什么好东西？
长白山的人参，这个人参你可以煲汤，可以煮粥，可以泡酒，都可以，随便怎么弄啊。而且您是不是没吃过人参？没吃过人参吧？我再告诉您，哥们儿，他那个机制只有我这儿有，别人这儿没有。您是没吃过，不知道爱不爱吃。三盒，其中有一盒是免费试吃。这三根人参有一根是免费试吃，吃好了剩下的留下，吃不好这一盒这一根您留下，剩下的还给我，我再把99.99还给您。各位，这个机制坑您吗？给不给力？各位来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只有30单，因为每单都贴钱嘛，人就为一个口碑，你明白吧？就30单，拍到就赚了，没拍到无所谓。结束之后咱们继续作为机器舞，各位行不行？商家别费时间，咱们3秒钟好吗？听我口令，3、2、1，来上车，一共就30单。稍等，改价。来，改价了是吧？活动开始了，已经开始了，一共就30单，其中一盒加一根免费试吃，这叫正装试吃。您在别的地方买，是不是给您一个小盒，让您去试吃？万一这个小盒里的人参和正装里人参不一样呢？你怎么解释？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是正装试吃，而且好多正装试吃吃几片，我们是一盒。绝对是给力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想拍的你举手时间，而且您看看还给您一个小的礼品袋，是不是马上年根了，您需要送礼啊。除了给自己拍，如果给老家给老师，如果给父母送礼的话，有个小红袋也方便，对不对？您拎过去啊，我告诉您，给父母一定要拍的。为什么给父母拍？父母是我们的恩人，年少不知父母恩，半生糊涂半生人，门前有车不算富，屋里有娘才是福，父母本是在世佛，何必千里拜灵山呀。所以您别给父母钱了，他们不舍得花，别买水果了，别买牛奶了，想吃自己买了，买就买什么，送就送什么，就是他们平常舍不得吃的东西，您说是不是？是，对不对？我告诉您，如果您对您的老人好，如果想孝顺老人，您就要给他们健康，给他们气，不是这个气，是这个身体里的这个气口，让他们足足的。跟您说，老人有劲儿了，说话有气了，我跟您说就没有大问题，明白意思吗？所以送父母绝对没毛病。而且我告诉您，这个人参怎么吃啊？哎，这没了，吃完了，空了都，知道。来，各位啊，这人参怎么吃？拿出一片来，来姐姐吃一片。啊，好，吃一片尝尝。来，我告诉你怎么吃。给他，来，你来帮他吃一下。你也能吃，您都能吃，都能吃啊，都能吃。哎呀，抢光了，抢光了，对吧？来，等会儿啊，抢光的朋友，我也告诉他怎么吃啊，都是真空包装，所以您便于携带，直接告诉您啊，看，您别跟我学用嘴，我这没法用嘴，你用俩手撕就行了。香甜软糯。微苦，软糯香甜，人参的味道啊！所以各位每天就吃这么一片就行了，因为人参吃多了确实上火啊，劲儿大嘛，所以每天吃一片就行了，什么时候都行，只要一天之内别忘了吃就行了。拍到了吗，各位？来，是不是都拍了？拍到朋友，你帮我打个已拍。为什么打已拍？商家做个二次确认，一会儿就给您发货，不会耽误的，一会儿就给您发货。所以各位啊，很多朋友打没拍到，没拍到，没拍到多吗？挺多的。直播间还有多少人？可以啊，1000多位好朋友，点赞多少了？走，那等我看一下啊，看一下点赞多少了？20万。来，各位衣食父母，刚才有这么多新朋友，对不对啊？来，不管是新朋友，当然老朋友复购咱不说了，新朋友刚才您没拍到的，想拍的您帮我打个一，我看看多少，小助理帮我看看。新朋友没拍到的帮我打个一，帮我看看多少人没拍到。我看一下，我也看一下。好，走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谢谢啊，没关系，好吃好吃。